林的缝纫小教室，我是 Winnie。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这一支手压钳。手压钳工具组里面，除了有一支压钳之外，还会有3个底座。T5尺寸的底座已经在压钳上面了，再来还有 T3尺寸的跟 T8尺寸的，里面还会有一根可以替换的压杆跟一支一字起子。扣子的部分呢，有深色组的可以挑选，再来还有浅色组的。接下来我们要介绍手压钳如何操作。请先挑选一组扣子，会有2个扣面，一个凸的，一个凹的。接着我们在确定要打洞的位置，用小齿笔做上记号，再用锥子在记号点穿入一个洞，拿出一个扣面，尖端处超过刚刚锥子穿的洞，接着再拿出凹的那一面。我们将扣面平稳的放进底座里面，然后用力的往下压，完成的样子，原本后面的尖端处就会变平整了。另一边的做法也一样，让我们再看一次吧。先将做好记号的点钻一个洞，取出扣面，拿出凸的那一面，将扣面平稳的放入压钳，用力压一下，确认压好是平整的状态，这样就完成喽。是不是很简单呢？最后我们要分享四合扣可以应用在哪些作品上面，像这件帅气的小男孩衬衫，宝宝常用到的围兜口水巾，口罩收纳包，平安福袋，奶嘴链。以上看到的这些作品都可以在下方链接点选我们手作森林的虾皮卖场购买材料包哦。影片结束喽，有喜欢我们影片的，欢迎大家订阅、按赞、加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有想要看我们拍摄什么样的题材，欢迎大家来留言。另外，我们影片中看到的商品都可以到下方卖场链接做选购，里面也有超过3000样的商品哦。手作森林，我们下次见，拜拜。